关于搭电车时的礼仪问卷，各位可以参考参考。第10名，喝醉酒搭电车。第9名，乱丢垃圾跟保特瓶。第8名，上下车时的礼貌。第7名，行李的置放跟手持方式。第6名，强烈的味道，不管体味或香水。第5名，使用手机的方式，像是低头族拉。第4名，在门边逗留影响上下车。第3名，讲话大声及嬉笑打骂。第2名，坐的方式，脚张很开撞到别人等。第1名，咳嗽或打喷嚏不遮掩。共勉之。